家乐园。主席，我发言是支持何秀兰议员提出的动议，这个委员会应该立即休会，不要再在这个新界东北前期拨款的问题上面在这里令到这么多市民愤怒。楼下有超过300名的市民来了我们的立法会，是希望官员呢是下去听他意见。马兆祥，你下不下去？政府官员，你下不下去？为什么有些市民山长水远来到金钟这里叫你下去跟他对话，你就耷低个头在我对面那里坐着发梦？这个是负责任的政府吗？这个是小圈子的政府，而这个议会有一半是功能组别，很多都是小圈子产生的议员，有什么民意认受性去到拿人家的家园，停止人家的农业和他们的生活？在发展事务委员会，我们这一届的议会到现在我们谈了很多的问题，一层一层地推上来，推到现在去到财委会依然是未有一个完整的答案说服到受影响的居民。而你们最厉害的就是只懂得写 blog 写文的陈茂波归宿匿埋，然后就找我们立法会来教费，这个主席吴亮星保皇面皮几尺厚，不知廉耻，抽字点写知唔知？在这样的情况底下，你仲要我们立法会帮这个这样的小圈子政府背书，要我们坐喺度？休会是最有效的方法，令到政府停一停，想一想，解决现在的社会矛盾，不要利用你自以为是的主席权力在这里滥用程序暴力。这个是不公义的事情，这个是不公义的政府，这个是不公义的新界东北发展，这个是不公义的议会程序。我唔该你想清楚，你到底在做紧啲乜，值唔值得你压上晒你所有嘅个人荣誉喺呢啲咁嘅问题上面，喺一个咁嘅政府里面，点解唔开放呢个议会？点解我哋一齐唔落去一齐开财委会啊？落去开啊，对住嗰啲居民啦，解俾佢哋知啊，匿埋喺度做咩啊？不知所谓，都不知廉耻。立即休会呢是对公众对整个香港社会最公道最客观亦都是最合理的做法。其他赶住上来拿钱的就拿上来，这个立法会有否决权的，你怎么可以阻止议员问问题？不清楚就举手赞成，这个是一个立法会来的吗？好废话。